韩国其他地方你看，就街上卖那烤地瓜那老太太，她都得抹上粉，涂上红嘴唇。韩国人出门非常精细的打扮自个儿，特讲仪表。你看咱们不少朋友迷韩剧，你看韩剧里头那男女主人公一个个捯饬的那个漂亮，穿衣那个得体，韩国人特别注重仪表。所以注重仪表造成的，他们把这个整容啊就像当成理发那么简单，等一般的拉双眼皮干什么，这个在他们算都算是美容。所以这是韩国第一个观念。第二个呢，韩国人本身呢，他对医生这个行业要求非常高，门槛特别高。韩国这个整容大夫有个特点，他很专业，做鼻子就是做鼻子的，做眼睛的就是做眼睛的，他不会给你交叉的那么来回乱弄。所以这几点就保证了韩国整个整容这个行业相对非常正规非常发达。所以你看韩国人，你像在我印象当中韩国女的也不好看，脸扁平的小眼睛，可是这些年你看，就不是说光是电视剧上那些人啊，就是有些韩国朋友到中国旅游，我就发现他们的女孩子一个个都弄得小巧精致的，一看就都是整过的。你看我记得有个什么组合唱的什么 Nobody Nobody 的那五个女孩，那鼻子一个个跟刀削出来的，有人就告诉我都一个美容院整出来的。就韩国现在这女孩比过去看着漂亮多了。那么说说韩国人原先的特征哪儿去了？小孩，你要在首尔街道上，你看有那孩子背书包的孩子，哎，扁平脸小眼睛，为啥？韩国有立法规定的，未成年人是不准整容的。所以他那原来韩国民族那些特征都在孩子身上有，一到成年都去整容去。可是就是这样正规的整容业，他也出问题。什么问题呢？韩国最早那波整容到现在20多年过去了，假如他们当初是20-30岁的，现在也已经50-60岁了，这一波人突然发现整容的后遗症，隔了20年找上你了。他有的这颧骨这磨完了坏了，神经磨损了，你给倒子倒成组装的了，一点副作用都没有，我认为这不可能。所以这里头就有一个眼前利益和长远利益的问题。所以我们提倡健康的整容心态是什么呢？你要把这些风险考虑清楚，哎，你自己得琢磨明白，而且心态一定要冷静，不能盲目跟风，对自己的经济实力有充分清醒的认识，我适合做什么样的手术，这个手术对我来说会不会影响我的健康。如果说这些都能把损害降到最低程度，整容让自己漂亮，让别人承认你，更偏爱你，这有什么不好的呢？当然是可以的。所以关键是在这个之前你要考量一下，尤其不值得的是为了暂时的美丽放弃长远的健康，这个非常非常不值得。所以咱们现在对这个整容业这行整顿，最终的目的起决定作用的不光是说把这个行业把它管好了，更重要在我们每个人的心态。我想这一个社会呀，如果社会当中的每个人他注重外在美，也注重内在的美，在注重内在美同时呢，他不过分的偏爱外在美，那么如果能做到这一点的话，这个社会就会拥有一些美。